各位同学，大家好，很高兴呢能通过这个视频跟大家分享一些 SAT 阅读的实用阅读方法，以及看文章的步骤和顺序。那么我先自我介绍一下，我是艾特精英的孙瑞老师，负责教授的是 SAT 阅读的项目。那我教这个阅读呢，已经有4、5年的时间了。在这个过程中呢，碰到了很多学生，他们读 SAT 的阅读会很没有目的性，并且会浪费大量的时间，导致考试去做不完这个题目。所以呢，今天我们主要就是从文学、科学和历史这三个不同文章选材的角度来去分享一下，不同种类的文章到底应该怎么去看，才是最节省时间、最有目的性的。那接下来我们就开始吧。我们就先从科学阅读开始。首先，这个科学阅读部分呢，它的选材主要是两个方面。第一个就是国外的实验室的真正的一些 lab report。第二个呢，它会选自一些科普杂志，比如说像 Discover 或者 Nature，或者说像国家地理啊等等的一些比较专业性的文章里面的 scientific articles。那么大家可以思考一下，这种实验报告或者科学科普文章，它会有一个什么样的特点？尤其是实验报告了，报告或者论文，它的特点一般都是你只要看着这个目录，就可以提纲挈领的去搞清楚整个文章每个部分都在干什么，它会包含什么，重点在哪里，你都是很清楚的。然后再比如说像科普文。它也是从头到尾基本上都在给你科普一件你可能不懂的事情，但是中间呢，它会有一个解释的部分是最重要的。所以应对这种专业性比较强，但是文章又不是每一个地方信息量都很大的这种类型的文章，我们最建议的阅读方法呢，是去进行扫读，抓重点段的方式。什么叫扫读抓重点段呢？这个重点段呢，其实顾名思义就是后面它一定会出题的一个出题高发段。OK，那么在整个科学文章的阅读过程中，它的出题高发段会有哪些呢？首先，我们先说第一种情况，它的出题高发段呢，最有可能考的是一个实验部分。OK，也就是说是他 lab report，或者说是他科普文章的一个最核心的部分。那么你要怎么样在扫读文章的时候把这个实验部分抓出来呢？一般来说，实验部分会有三个特征。第一个特征就是这个地方它会人名、地名，或者说头衔非常的多，也就是一堆大写出现的地方。然后，第二个特征呢，它可能在段首部分会有一定的目的状语，比如说举个例子，to test 或者 to find out、to examine 等等，你只要看到这种为了验证，为了去干嘛干嘛，后面就是在做实验的。那第三个部分呢是比较难的，它会是一个特殊的一些实验用语，比如说。像我们 SAT 的阅读当中，基本上10篇文章有8篇，它的实验方法都是控制变量法。所以你如果在段首看到了，比方讲 control subjects，这个 control 在文章里面肯定不要理解成动词的那个控制，它表示是控制组，就是实验的对照组。再比如说，你如果在段首句看到了他们 design a device。或者他们 set up 一个什么 field，OK，你只要看到这些比较特殊的动词，或者说看到一些控制组啊，然后分组讨论啊这种地方，一般就是在做实验的。那总结一下，就是你看到人，看到 to do，看到了明显的动词。你需要在旁边标一下，这里应该是一个 experiment。后面如果他有问到 study experiment 有关的题，你可以直接找过来。那第二种情况呢也会比较重要。我们的整个 SAT 的阅读呢，它现在是越考越难了，
所以他不太可能一篇文章从头到尾只做一个实验跟你讲一件事情，这个会有点小儿科。所以他基本上一篇文章里面会涉及到至少三到四个实验，那里面就会涉及到新人物的出现。就比如说前面第一组科学家做了个研究，然后第二组人出来说我不同意你，然后第三组人出来说那我支持第二个人，后面就是他会有不停的人出现。所以你最关键的就是搞清和前文的关系。它的关系呢有可能有三种情况，第一种就是我刚刚说的我不同意你，它是一个 challenge。 第二种也是考的最多的，叫做 modify, inspire and modify。 就它不是说我直接怼你，它可能是我觉得我还可以帮你 improve 一下，或者我给你一些 inspiration, 然后让你自己去把这个实验去修正一下。OK, 那么最后一种情况呢，就是完全支持，完全认同。为什么要让大家搞清这个关系呢？因为在不同的文章部分，如果说它是前后不同的关系，那你需要去找到的文章重点段是不一样的。比如说，如果是 challenge 或者 modify 的话，那它的重心肯定是在后的，它整个文章最重要的部分应该就是后面那个实验。如果说是 support 的话，那重心就应该在前面，这样的话你看文章也会比较的有目的性一点。那最后第三种情况，就是如果它是一篇 scientific article, 它是一篇科普性的短文，一般来说像那种自然杂志啊，发现杂志啊，上面的科普短文呢，它都会中间有一个幼儿园化一些概念的部分，那个部分呢叫做 popularize, 就是他怕你搞不懂他科普的这个专业性的知识，所以他要帮你把一些知识进行一个降级化处理。一般来说怎么达到呢？用 analogy 或者 contrast。 所以说第三个最重要的，你要去识别一下这个文章里面有没有出现新主体。那什么叫新主体？就是和前文以及引言部分不一致的话题。比方讲，我今天看到一篇文章，然后呢它的文章标题说的是去探求月球上面到底有没有生命，然后结果中间有一段它讲到了 Earth, MarsVenus 等等，就是各种各样的太阳系里的星球，这个就是和他的一个研究目标月球完全不一致的。那他这时候为什么要讲到别的星球呢？作用其实就是要么帮你去类比，让你能够有一个更广阔的背景去理解，要么就是帮你对比，让你知道月球是独一无二的。 OK, 所以如果出现这样的一个部分，一般来讲呢，他答案里面它肯定会出一道段落作用题，但是它答案里面呢比较少会给到你 analogy contrast 这样直接的词，它一般来说会出现这样一个表述，叫做 broader context 或者 larger background 都有可能。连起来的一个整段的叙述应该是 put your research topic into a broader context, 其实就是等同于类比或者对比了。所以呢，上面这三个部分，一个是实验，一个是新的人物，还有一个是新的主体，这三个都是科学部分最重要，出现了就一定会出题的段落。你在第一遍扫读的时候需要把它的位置搞清楚。那么接下来第四个，你在扫读的时候还需要注意到，因为我们一般是看段首嘛，所以呢你还需要再多注意一个点，就是关注段首的衔接成分。 OK, 那什么叫段首衔接成分呢？就是我们继续啊，刚刚有点意外。那什么叫段首的衔接成分呢？就是说一般来讲，它在段首呢，大家会关注到的就只有连词和副词，对吧？比如说像 however, 大家看到肯定知道它是转折的。
然后呢，再比如说大家在段首还有可能看到，比方讲，像 then and then，那你就应该知道它跟上一段应该是一个瞬间的关系，所以这两点我就不再过多的叙述了。那最后呢，我强调两个点，就是大家平时不会注意的，一个叫前指代词，就比如说你在段首看到了 this、that 或者 such，你看到了这样的一些部分，你要心里有数，它跟前面一段应该是一个互相呼应的关系。比如说，如果你在段首看到了，this opinion can be tested by a trial，那你就应该知道上一段应该是一个想法或者猜想段，而这一段是一个实验。OK，或者他可能在段首会说 such an idea is 巴拉巴拉巴拉。如果后面有道题问你他们的猜想是什么，那肯定也是在前一段的。OK，那最后一种情况呢，需要你去注意到段首衔接部分，叫做比较关系，比较级的那个概念，就是 more less 那种。所以说，你如果在段首呢，只要看到，比如说接下来我们讨论一下一个更加乐观的情况，那上面应该在讲的就是比较悲观的情况，或者说接下来我们讨论一些更加具体的事情。那下面上面一段可能讲的就是一些比较抽象的事情，OK，所以这整个文章你可以通过只去阅读段首部分，就能够对文章有一个提纲挈领的把握。后面每一道题出在什么地方，你心里都会特别有数。那接下来呢，我们找一个例子来跟大家看一下，OK，找一个实际考过的真题当中的例子吧。它是 Test 五里面的一篇社会心理学的文章。大家可以看到我屏幕上现在的这一篇文章。首先呢，我们拿到一篇文章，你第一步看的一定得是这个引言里面的文章标题。OK，那么文章标题呢，一般来说就是会告诉你这个文章它今天主要跟你讲一个什么样的话题。像这个，他说 "Why you shouldn't trust internet comments"，这明显就是一篇社会科学，就是你不要去相信网上的一些评论，对吧？那接下来呢，我们按照刚刚说的方式来把里面的重点段进行一些识别，把它扫读出来。首先从第一段段首来看，第一段段首叫做。The wisdom of crowds has become a mantra of the internet age。首先，mantra 这个词它是一个负面的词，它叫咒语。那么，结合引言里面的文章标题，你就能感觉到这篇文章是要去讲群体，所谓的那种群体智慧，其实不是什么特别好的一个东西，对吧？你不能够太去相信群体的智慧。这是第一段，它是点明主题的。OK，然后接下来我们来看第二段。第二段开头他说：“Sometimes the crowd really is wiser than you。”这个 “really” 在这里就比较精髓了，就是我们都知道老外啊，他写点东西一般来说会比较喜欢弯弯绕一下，也就是他通常会让步一下，就是他不想显得自己那么极端。所以呢，你如果在文章里看到了类似于。True，然后 really，还有 indeed，no doubt 这种表述的话，一般来说，它这里是在让步的。翻译起来，这句话叫做：有些时候，人群的确是比你要聪明的。你会发现，是不是跟它上面第一段开头的这个引入部分就是不一样的，相反的概念？所以第二段是一个让步段。那接下来我们来重点看一下第三段的开头。你看，第三段的开头，这第一句话里面需要你注意到的一个词，除了那个 but 之外啊，应该是后面的这个 less tangible。OK，less tangible 其实就是 abstract，就是更加抽象的。那我们看这句话说什么？但是如果我们要去评价一些更抽象的东西，如果你这里 tangible 不认识的话，如果你可能就是忘记了或者没背到，那你可以发现后面他又给你举例子，他举了比如说 quality 或者 worth，表示的也是一些抽象的东西，那么会发生什么呢？所以按照我刚刚说的，注意段首的比较概念，
我们通过这句话可以推测出，上一段应该在讲的是一些 concrete， 上一段应该在讲的是一些比较 tangible 的事情。OK， 他不是说有的时候这个 crowd really is wider than you 吗？对吧？那什么时候 crowd 真的会 wider than you 呢？应该是在一些比较确切的事情上。然后接下来这一段说，如果是抽象事情会怎么样？那这样我们来看第四段。第四段呢，这里出现了一个人，一组人，然后还是 MIT 的，蛮厉害的。那后面他们 did exactly that， 应该表示的是他们去做了一个实验。所以有人物出现，后面是做实验的。再下一段也是实验段，因为我们一眼就看到这边有一个 as a control， 所以它的实验方法是控制变量法。最后来看一下这个53行这一段。53行这一段它是一个结论。为什么说它是一个实验结论呢？它这个结论性质就蛮明显的。你可以看到里面有告诉你一个结论，说至少在碰到他讨论的这个话题上，人们是 more herd-like than wise。 那我们都知道 herd 表示的是兽群，所以 herd-like 其实就是羊群效应。 OK， 就是从众心理的意思。那这个是不是就是一个结论性的东西？他在告诉你，我前面的这些人，他们一般来说都会有一个比较从众的心理。然后接下来扫过去，这边有出现一个 Duncan Watts， 所以他其实是一个新人物。那我们来看这个新人物跟前面是什么关系呢？他说的是他同意前面的结论，但他稍微有一个小小的问题，所以总的来说还是支持的。那这整篇文章它的重心段在哪里呢？其实就在29行这边的人出现之后做那个实验，他做实验得出的结论就是现在的人非常的从众。那他研究的话题是什么呢？就是网络上的评论，或者说 the wisdom of crowds 到底能不能够信。然后有同学可能会觉得，这样我还是不知道文章特别具体的信息啊。你不要忘了，大部分科学文章后面还会配一个图表的。 OK， 所以呢，这就是我接下来要讲的一步。我们在扫读完整个文章之后呢，最后你还要稍微去重视一下这个图表的给到你的一个概念，也就是一个第五步了。如果后面有配图表，一定要先去审一下图表。为什么呢？因为后面这个图表呢，它不是说就放在那里随便放一放，就给你一个图表就只是为了出题而存在的，不是的。这个图与文之间的关系是很微妙的，图跟文章至少有以下三个关系。第一个，他们一定是同主旨同话题的。那第二个最重要的一步，就是这个图一般来说它是去体现文中的实验部分，并且大部分情况下，如果它这个文章当中有对比实验的话，这个图还可以体现文中的对立面。 OK， 那也就是说你在扫完整个图之后，你就会非常清楚这个文章到底是怎么一回事情。就哪怕你刚刚有一些小细节不知道，哪怕你不太清楚它这个实验具体是怎么做的，你只要看图就行了。接下来我们看一下，还是回到刚刚那篇文章后面的图表题啊，你会发现这个图表，首先从它的图表标题来看，它里面有说到 versus， versus 就是表示对比的，对吧？那么前面呢在说的是人工给到好评的一些评论，后面呢他说了一个 control comments。 OK， 那么这个Control comments 其实就是表示它是一个控制的控制组，对吧？那一个是人工给到好评的组，一个是控制组，所以你就会知道文章里面肯定是做实验的，并且它是控制变量做的，并且它实验方式你都能知道，就是
它是人工去点赞，对吧？然后接下来后面还有一个这个部分，这个部分我们，诶，这个部分我们一般来说呢，把它叫做图示部分。OK， 这个图示就是告诉你这个文章，它里面在对比哪两个东西，所以我们从图示就能很容易的看出来，它第一个在对比 control， 就是控制组，第二个呢在对比人工给好评的那个选项，那个另外一个组。OK， 那么我们来看从这张图能够给出一个，你能够得到一个什么样的结论啊？你发现纵轴叫做 mean score， 然后下面呢是各种各样不同的新闻类别，对吧？那大家就会发现，黑点是被操作了的，白点是正常的控制组。每一个黑点人工刷了赞的，它最后的得分都比这个白点要高。OK， 所以说这个图能够给我们的信息就是，我人工去刷一波赞，最后是会有成效的，就是得分真的会虚高。并且大家还能发现一个点，就是每一个黑点跟白点之间的距离是不一样的，这说明什么？黑点跟白点之间的距离叫做，是你会受到那个人工刷赞的影响程度，因为白点是你本来的认知水平，而别人刷完赞之后呢，你可能就会受到它的影响，你就会偏高。所以还能够得出一个信息，就是不同类型的新闻，大家去得到的那种受影响的程度是不一样的，对吧？比如说 general news 受影响程度就会比较低。然后呢 ，business politics 这种，比较专业的受影响程度就会比较高一些。所以，总体来说，你从整个图表能够得到的信息太多了，基本上跟我们刚刚讲的这个文章的框架阅读部分是完全相符的。你通过框架阅读，先知道每一个部分大致是什么作用，接下来再通过图表。去明确，它里面实验可能有什么细节，这样后面问到所有的题目，你心里都一定会是有数的。OK， 那么接下来呢，我们来谈论一下这个历史阅读它应该是怎么样去做的。历史阅读的选材跟整个科学就是完全不一样的，所以阅读方法呢也是不一样的。首先呢，我们还是需要知道一下整个历史部分，历史阅读部分它的选材会选自什么地方。因为历史阅读呢，它难度上面也会比科学要大很多，所以呢，我们主要的这个选材和阅读方式都会发生比较大的偏差。一般来说呢，这个历史阅读它的选材有这么几个点。第一个，它通常是一些比较有名的人的演讲。第二个呢，它有可能是美国国父们之间互相通的一些信，比如说像 Federalist Paper。那么第三个呢，它有可能是一些 editorial， 就是一些社会评论。那这个就是基本上纯散文了。但是所有文章它们有一个共同的特征，就是它都有一个从头到尾贯穿始终的论点。那这种文章呢，基本上都是 argumentation， 所以我们只需要用去读 argumentation 的方式，把它的主旨抓出来，而不用太过于在意其中的细节就可以了。那么，整个历史部分比较建议的阅读方法呢，就是抓主题加上主旨。这样的一个阅读方法，也就是两个 T， topic 和它的一个 tone。 你知道了话题是什么，并且你知道了它在这个话题里面会占哪一方，那你这个文章后面所有的题目就可以根据这个主旨先判断一下它是正面的还是负面的，就会很容易选。那么首先呢，我们先说一下怎么样去抓主题啊。你要能够做到在引言里面直接把主题抓出来呢，你就必须要知道整个US history 的部分它考哪些主题，对吧？首先呢，我们第一个它会考的主题其实很简单，就四个方面。第一个方面叫做 independence，
Independence。第二个方面呢，叫做 democracy。OK， 那这个独立和民主呢，它主要考的，一般来说都是一些 political 的话题，比如说里面通常涉及到的就是一些战争，还有革命。OK， 那么讲的就是，要么就是一些被殖民的国家，他们要推翻殖民，要建立自己独立的国家。要么就是一些被君主压迫了很久的人，他们要推翻那个君主，追求一个民主的共和国。所以呢，前面两个最热门的，或者说考起来比较难的主题就是自由和民主。那么在这个里面重点的事情有哪些呢？第一个，美国独立战争，这是基本上是必考的。但是他如果考到独立战争，并不会特别多的去考你啊，美国要不要独立啊，英国坏不坏啊，这种太简单了。他主要考的是，我给各位打一下啊，在独立战争里面主要考的是独立之后的后续，战争的后续，也就是美国政体的一个选择，或者说美国政府的一个形式，它这个政府是怎么构建的，然后大家对这个政府都有什么样的一个看法，还有它后面的一个党派划分。 OK， 所以整个独立战争考起来其实相当难的，因为它并不会考一些小儿科的话题，它考的都是一些非常非常政治然后很政府的话题。比如我举个例子，里面大家需要知道的点有三个啊。第一个就是美国当时它联邦跟邦联是如何选择的，它有一些叫 Federalist 就联邦党人，还有一些叫 Anti-Federalist 反联邦党人。那么你要知道所谓联邦反联邦到底是什么样的一个主旨，他们到底有什么样的思想，这些是要课后去补充的，但我们有资料会发给大家。那么第二个点你需要知道的是，美国现在的 Republicans 和 Democrats 它的民主党共和党是怎么来的，它这个每个党派有什么样的区别，那大家对这个党派有什么样的看法。 OK， 第三个点你需要知道美国的那个政体后来三权分立，那分别是哪三权，然后他们是互相之间什么关系，什么时候去确定的，这样的一件事情。所以里面会包含的东西还是比较复杂的，建议大家可以把我们发给大家的那个历史补充材料去好好的阅读一下。那么接下来我们再说第二个点，就是也是在 Independence 和 Democracy 里面的那个法国革命。那有人可能会觉得很奇怪了，我考的是美国高考，为什么考我一个法国革命呢？原因就是法国革命其实跟美国独立战争它是有着相当大的联系的，它首先精神上面是一致的，并且呢整个法国革命考起来它更多的还是会去涉及到一些美国英国对法国革命的态度，所以考的其实也并不是很偏了。主要呢有两个点，第一个就是跟美国的联系，一般来说你可能会看到他们的关系叫做 intertwined faiths and principles， 就我刚刚说的他们原则什么都一样，最后他们建立的国家形式也是一样的。那么第二个点还有可能会考的就是欧洲对这场法国革命的态度，如果你在引言里面看到这是一个英国人在谈论法国革命，那没有可能是正面的。所以基本上你只要看到欧洲人什么 British 谈论 French Revolution 基本上都是负面的，然后负面的原因呢也是可预测的，因为英国他们搞的革命是一个非常缓和的平缓过渡，就是很不彻底，也没有打打杀杀，对吧？但是法国革命是比较激烈的嘛，所以大部分欧洲人当时都还保留了君主体制的国家都会觉得法国革命 too extreme。 OK， 或者文章里面可能会出现not temperate not moderate， 就是表示很极端不节制，然后还有就是觉得法国革命 too violent。 当然还有一点私心，就是他们很害怕像法国这样砍砍国王的那种风气可能传到自己国家了，不想在自己国家发生同样的事情。 OK， 那么第三个事情呢就是美国内战。
这个美国内战里面最重要的一个考点，跟独立战争一样，它基本上不会考你这个战争为什么要打，这战争打得好不好。然后还有像 slavery 那些点都已经考烂掉了。你们要知道，你们现在面临的是20年、21年更难的 SAT， 你要知道更新的、更不一样的考点。OK， 那么美国内战里面呢，比较新的考点，一个是，就关于林肯这个人，他真正的废奴态度到底是怎样的呢？就他其实不是一个很反对奴隶制，他不是一个真的想要去，废除奴隶制的人。他真实的想法是害怕北方真的打输战争，然后美国就分裂成两半了，所以就不得不废奴。OK，那么第二个点，比较新的一个考点就是废奴的后续。对，还是后续，不是说黑人地位、奴隶的地位废除掉奴隶制这个名义之后，他们就重生了，不是的，更多的他你会看到很多文章跟你讨论。黑人在 Civil War 之后过得更差，过得更惨，依然没有自由，依然还是在被别人奴役。所以后续一般来说是黑人要去追求 citizenship，他也想要被平等的当做是一个真正存在的人。那么他们当时认为的 citizenship 比较核心的一个权利是什么？就是 suffrage。OK，一定要给到他这个叫选举权、投票权，这个是他们追求的核心权利。所以，以上三个点呢，是最具有代表性的，跟政治有关的一些事件。那我举个例子，如果他今天考的都不是，他考的是印度要脱离英国，是不是其实就跟独立战争是一样的？或者他今天考的是古巴要推翻他们的国王，古巴人民想要自己过上好的日子，然后想要自己有一个民主的国家，那是不是跟法国革命是一样的？所以你要知道，我们这几件事情呢，它是可以任意的和其他小国家发生的所有事情共通主旨的，因为基本上在政治话题里，人们会想要的，除了自由，其实就是民主了。那接下来。第二大主题，或者说第三、第四大精神，它其实也是会更简单一点，叫做 liberty 和 equality。那这两块呢，主要去引导的是一些比较社会性质的，就 social movements 或者 social campaigns，一些社会运动。这个社会运动里面，主要它涉及到的就是那些 minority groups。OK，那什么叫 minority groups 呢？其实呢，在当时的国外啊，美国、英国都好，比较能够占主导地位、比较有话语权的，就是白人有钱男性是最有话语权的。所以，除了白、富、男之外的黑人、穷人、女性，他们都是弱势群体，都要去追求自己的权利。OK，那里面。会涉及到的人群啊，主要就是 race 方面的、gender 方面的，还有你有没有财产方面的。这些人他们主要追求什么权利呢？他们主要的诉求就是一共三个：第一个，他们想要受教育；第二个，他们想要选举权，就我刚刚说的，have someone to represent us。In the government，就是要找人代表我们，这样他就可以护着我们。这个就是他们追求选举权的本质了。那最后一个，他们想要 profession。当然，这个 profession 不是说你随便安排我进工厂打打工啊什么就可以的。他们希望自己能够跟那些就是地位很高的人享有共同的 high paid profession 的机会，就是你不要给我那种 lower paid labors 这种东西，我是不想要。所以，第二块相对来说比较简单一点。那知道这个主题之后，接下来我们说历史文章到底要怎么样的去把握这个主题和主旨啊？首先，你在看文章的时候，你的主题一定是通过引言去获取的。
这个引言里面出现的人物啊、时间啊，还有有的时候引言里面它背景会给很长，这些东西都是要认真看的。尤其是发给大家的那个补充资料里面的一些时间还有人物，大家要注意把它记住，这样可以保证看到引言就能知道这文章到底想讲什么。接下来最难的一个点就是这个主旨要怎么去获取。很多人都会觉得这个历史文章绕来绕去、弯弯绕的，我到底怎么样才能看到底想要讲什么？我跟大家讲，有一个捷径可以走，就是你可以去观察一下主旨题的选项。不知道大家会不会有这样的困扰，就有的时候做主旨题会感觉都大差不差。感觉好像没什么区别啊，好像 A、C、D 都能选，就是 B 可能错的有点离谱，对吧？那我们就要利用好它这样的一个出题的障碍。如果说它主旨题有三个都是负面的，有一个是正面的，那大概率这篇文章就是可能去控诉一件什么事情的。它那个主旨题的选项会给你一个大概的方向，让你直接有一个比较宏观的认识。所以呢，在看主旨题选项的时候呢，注意要求同排异，不是求同存异啊，是求同排异。如果你看到三个负面，一个正面，你就不要那种胆子很大，我就要选一个正面的，通常都是错的。在 SAT 阅读里面，没有这种搞特殊的情况，它一定是让你去比较选项里面细微的差别。OK，那这是一个捷径了。如果说没有这个捷径可以走，就是感觉选项都。每都完全讲不同的方向，那你就要老老实实按部就班的去看开头段。为什么只看开头段就可以了？一篇 argumentation，它开头段是一定会告诉你他自己的想法的，只不过他有可能是从正面告诉，也有可能从反面告诉，这个需要你自己分辨一下了。所以呢，你需要去注意区分，它是否在弯弯绕，就是是否在让步。OK，那刚刚在看那篇科学文章的时候呢，有跟大家讲到一个让步的信号词。我们现在把它讲全一点，让步信号词呢有两大类，第一大类是那种无论如何给你表肯定的，然后第二大类呢是表别人观点的。分别举几个例子，表肯定的就像刚刚那个 really，然后 true、indeed、no doubt、of course 这种。表别人观点的是历史文章里面比较容易出现，也比较容易被大家忽略的。就他一般来说会说到 "We are told" 或者什么"It may be said"，就别人可能会说，然后或者 "It is argued" 等等。只要你看到这个文章里面，它不是开门见山就直接在那儿讲事实、讲大白话的，他如果给你绕一下。什么？大家可能都觉得吧，这边就不是他自己观点，你只要往反面理解，那就是他的主旨。OK，那么你把这个主题话题知道，然后他自己究竟是支持还是反对知道，后面的细节题全部都跟着这样的一个主旨去选就可以了。我举一个例子，比如你看到一篇文章是讲美国独立战争的。然后呢？那他对英国人、对英国收税啊，各种行为肯定是负面态度的。然后后面有一道题呢，如果问你，他文章里面用到什么样的一些词，然后主要有什么目的？结果你看到下面有两个选项，是说英国好的，或者是说美国要对英国忠诚的。那这个选项你就直接排除，它在正负向上首先就不对。OK，那比如说你现在剩下两个选项。然后呢，一个是从经济方面说的，就说英国收税让美国不堪重负；另一个可能从社会方面说的，就说他们压迫殖民地的人民，让他们没有自己的代表权，让他们没有自己的选举权。那怎么办？这两个都是负面的。你接下来需要去明确一下，文章它的主旨的范畴，它是一个经济范畴，还是一个社会或者 political 的范畴？如果说它整篇文章谈论的是经济发展，那你就选那个收税的。如果说他整篇文章谈论的是 human rights，那你就选那个没有代表权的。可以理解我意思吧？所以后面的细节题，我们做法是两步走，两步。
第一个叫 tone，就是一定要符合主旨的 tone。第二个叫做 scale，就是要符合主旨的那个 topic，那个范畴。正确选项一定是正负相对，然后并且范畴也不偏差的。OK，所以这个就是 argumentation 阅读的，最简单并且能够帮你去减少考场上面你看不懂的概率的一种方式。那接下来最后呢，我们来说一下小说阅读。小说阅读部分其实没有什么特别的技巧，就是它是考的所有文章里面唯一一个需要你真的静下心来。基本看完的文章，像科学啊、历史啊，我都没有建议大家去通篇阅读的，对吧？但是小说阅读呢，是要看的，要看完的。但是有没有套路呢？也有的。你在看之前，可以先审一下后面的题干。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这样的经历啊？就是一篇文章，我感觉看了五六分钟，我感觉我看懂了。但是呢，我在后面一做题，发现这个题目怎么问的跟我想的不一样，那就说明题干其实有的时候是可以暗示你文章信息的，并且题干暗示的一定是最准确的，懂吧？大部分的老师呢可能会建议你去，把文章看啊看完，然后去找三要素，这个呢有些时候学生是很难找出来的，所以我们可以通过题干来找。那需要你找的要素有哪些呢？第一个，你要把题干里面所问到的所有人物，还有就是他有时候如果暗示你那种人物关系，比如说什么一个人和他的 teacher，一个人和他的 wife 这种东西，你要看出来。然后第二个最关键的就是你看这个题干有没有问到一些细节的事件，比如说，可能有一道题啊，他问你这个学生他去老师办公室不敢说话，主要是什么原因？或者这个男的他和他老婆吵了一架，主要是什么原因？那这些就是细节事件了。你从题干里面审到的东西，它的一个分布的那个顺序排布，基本上就是文章进行的顺序。因为小说阅读一般是顺序原则。哎，所以你先审题干，对于你去正确理解文章是至关重要的。到时候你看文章也会更加有目的性一点。你看到那个事件，你看到他讲了一个人。你就会立刻反应到后面有哪些题目，哪两三道题我是可以选的。OK，那么审完题干之后，看文章你要有一个什么样的顺序呢？文章阅读顺序，小说的阅读顺序呢，其实我不太规定学生的，就你想读完，你也可以审完题直接读完，但是我会给一个建议，我一般建议是分块阅读。就是你也不要一口气就看完那种90几行、100行，看完之后很多细节你也不记得了，对不对？分块阅读呢，一般来说分为三块，就是它前面的部分啊。一篇小说它开头的前两段，一般来说是给你故事 setting，还有加上很重要的人设的，所以呢，你前面部分是一定要仔细看，想读。能多仔细有多仔细，因为你从这里读出来的人物形象和人设会帮助你后面理解事件，帮助你做题。那么读到中间，它这个中间一部分啊，你只需要关注什么呢？去关注一些有没有 dialogue，有没有人物对话，或者说关注那种人物描写的部分就可以了。因为小说一般比较好考。人物描写部分的一些措辞，或者人物描写部分对情节的影响，你关注就是有目的的关注一些细节点，就 OK 了。那么最后一部分，基本上就是你看后面80、90这几道题，如果出题了，那出题再看。整个一个阅读的流程呢，你的注意力应该是先非常集中，然后接下来挑细节点，挑出题的地方看，然后接下来。最后一部分如果不出题就不看了，所以总结一下，我们今天讲了三种不同类型的文章啊，因为它这个不同类型的文章，文章性质和选材不一样，去推荐给大家做题看文章的顺序也不一样，在处理 SAT 阅读的时候呢，一定要有目的性。我们的宗旨就是阅读考试这个文章一定不是最重要的，你不要本末倒置，它后面的题目。
审题和比对选项才是最重要的，而文章你把它当一个索引或者当一个字典来看都可以，千万不要花费大量时间去纠结文章，然后最后题目都来不及做。 OK， 那这个呢就是我们今天这节课分享的内容了，大家下次有机会再见。